2025立法會愛國者同心治港選舉論壇嘅現場。今日我哋舉行嘅係功能界別勞工界選舉論壇。H1 蘇柏燦，H2 周小松，H3 譚金蓮，H4 李廣宇，H5 林偉江。候選人會有3分鐘介紹政綱。票投蘇柏燦，票投蘇柏燦，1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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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蘇柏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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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帶住大家嘅支持同信任進入。周小松保權益，促就業，2號2號周小松為勞工，周小松利民生，祝幸福，2號2號周小松全力支持周小松，1207撐小松，全力支持3號譚金蓮，守護工友安全第一，全力支持3號譚金蓮，婦女權益走在前。4號仔與你同行撐到底，撐港元，4號仔與你同行撐到底，港元港元港元，加油加油加油！一心一意為勞工，保障權益